法治进程。今日说法，听信朋友，他做了微整容。因为女人嘛都爱美，然后我看她打了挺好看的，然后就想打了饱满一点，显得年轻一点。而为了美容，她险遭毁容。一开始是右眼已经肿得都看眯成一条缝。无证微整形，猫腻特别多，切记不要盲目消费。天上都像锦上再添花呀，就跟这个锦上添花，添的是真花还是假花？有时候添个假花的话，真的是出问题。微整形的灰色江湖，今日说法即将为您播出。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今天我们演播室请到的嘉宾是中国政法大学的屈新九教授，欢迎您屈教授，一起来关注一下今天的这起案件。俗话说，爱美之心人皆有之，微整形现在是越来越时兴了。所谓微整形，就是基本上不用动手术就能让你变得更美，往往呢是使用一些美容针剂，比如说肉毒素。但是因为微整形所引发的案件也在多发，苏州的小叶就有这样的遭遇。这是打那一针之前的小叶，已经是一个很漂亮的姑娘了，但是所有的漂亮姑娘几乎都认为自己仍然需要更漂亮，于是见到闺蜜打了一针玻尿酸有效果，小叶也经受不住诱惑要去打一针。我一个朋友他要打了，我看他打出来挺好看的，因为女人嘛都爱美，因为刚好那里泪沟那里比较陷得比较深，然后就想打了饱满一点，显得年轻一点。据小叶说，给他打针的是他闺蜜的朋友，之前是做纹身的，产品也是从他那里买的，1800元。打针则是在他的那位朋友的家里，家里客厅就坐在一个沙发上，简单的一下那个碘酒消毒，然后就开始打了。打在什么地方？就是叫这个颧骨这里，颧骨跟那个眼袋交心处两边加起来是1毫升，是一针。那时候想着打那个是在美兰医院去找的话，好像是要5-6千块钱，然后想着在他这里1800，然后到时候都是货都是一样的，他之前也是打过的，然后就比较相信，然后就打完。还是不能图便宜。怀着满心的期待，等着看到注射了玻尿酸之后变得年轻美貌，但是一个月之后变成了这样。一开始是右眼已经肿得都看眯成一条缝了，一天比一天严重，都担心以后会看不到路，生活都不能自理，就比较着急。眼睛忽然肿起来，让小叶惊慌不已。他赶紧问那个给他打针的朋友，得到的答复是这是过敏反应。然后问他，他就说我是过敏的，然后可能是引起要我消炎吃消炎药，可是吃了两天还是肿，那还是控制不下来，还是越来越严重。吃了消炎药不见好转，又在网上看到了一些微整形失败的案例，小叶更加担心，于是他赶紧去了医院。可没想到先开始找到的两家医院都不敢治，然后就各种着急。然后我一开始去了两个医院，医生就都说不知道我打的是什么，也不是在他那里打的。我第一开始问那个医生，他说外面打那个越南的1800货都寄不到的，他那里打的摸了一下感觉我的硬，但就感觉不是，肯定不是真的。然后他说你就是假的，不知道是假的还是过期了，他说也不敢给我治。听医生这样说，小叶更加害怕，他又赶紧到了苏州大学附属第二医院整形美容外科就诊。是什么玻尿酸？他说他是玻尿酸，他还搞不清楚是什么玻尿酸，他只说是一个小分子的，具体他还不太清楚。因为不知道玻尿酸的具体品牌，所以没有办法进行更有效的对症治疗，最后医生只能以感染来治疗。如果他能够明确这个药是真的玻尿酸，那么感染控制以后他自己会吸收掉的。如果两个月跟以前一模一样，一点都没变化，那就说明是个假药，不是一个玻尿酸，可能是个奥美定之类的。那么医生就要在这个 B 超引导下把它能抽出来，尽量把它抽干净。
气愤的小叶找到了为他注射的朋友，想要一支用在他脸上的药物检测其中的成分，一方面可以知道是否是药物的问题导致现在的症状，另一方面也想通过这支药让医生找到准确的治疗方案。但是朋友的态度让他非常失望。上次你不是说你那个药没有了，他你什么时候有啊？你要干嘛？我就想看一下，然后医生说看看那个药到底是什么成分，然后他说因为今天做了 B 超嘛，到时候看好不好溶掉。但是我上一批药用完了呀，我要是再拿一批药跟上一批是不一样的呀。万幸在朋友的朋友完全不帮忙的情况下，医生尽自己最大的能力给小叶治疗，他的脸是在医生的手下消了肿，但是最后是不是能恢复当初小叶的美貌，这还完全是个未知数。现在就是害怕以后就是像说毁容了呀，没整了而且整丑了，就怕他以后的那个，因为当时肿的这里的皮都已经开始皱了，就像那种妊娠纹一样被增起来了，我就是现在害怕他以后是恢复不了。现在我对他的看法就是能不做就不要做，能做的话你非要做的话去正规渠道正规医院有个保障对自己放心。而像小叶那样在注射针剂失败后又到整形医院补救的案例并不少，这位女士注射了假的玻尿酸之后，嘴唇并没有变得丰满，而是变得凹一块凸一块，这个人为了隆鼻也打了玻尿酸，但现在鼻子是这个样子。骗了都要锦上再添花呀，就看这个锦上添花添的是真花还是假花，有时候添个假花的话真的是出问题。其实微整形本身并没有错误，错的是一些黑的微整形，这些不合规的微整形使用了不合格的医疗器械产品以及药物，给那些对微整形存在美好愿望的人以沉重的打击和意外的灾难。前不久，江苏太仓市警方就查处了一起有关美容针剂的案子。一条线索来自快递单，这个人从浙江购买了八瓶假药。没有详细收货地址，警方能否找到收货人？住几个人？一个人。快递物流数额巨大，他究竟是做何营生？鉴定结论是美容类的药品，并且是假药。朋友圈里卖美容针，这个微商在违法。大家会自己组建一个微信群，那有些人他会拉一些供应商进来。微整形的灰色江湖，今日说法正在播出。2015年9月底，江苏省太仓市公安局接到了浙江警方发来的一条协查线索，说是在太仓市上海东路1号上海广场附近，有人通过快递物流涉嫌销售美容类的假药，而线索只有名字和手机号码，收货地址不详。有一个叫梅某，电话号码是139626362。给我们的线索是这个人从浙江购买了八瓶假药，就是假的肉毒素，让我们协查。他们的意思是说，这个肉毒素买八瓶，有可能涉嫌他自己也在销售。因为没有到户，我们就没办法直接查证这个收件人的具体信息。太仓市上海东路1号是一座大楼，1到9楼是快捷酒店，9楼以上是酒店式的公寓。首先，辖区派出所的警察对快捷酒店进行了摸排。但并没有找到这个所谓的梅某使用1396362开头的手机号码的人。用了2到3天时间，就收集起了就是所有住在这里的人员的这些信息，但是并没有发现有一个姓梅的这样一个人，也没有发现有对应的相应手机号码的这样一个人。快递公司会放在什么地方？他就放在1楼的大厅里面。然后这个收件人自己到大厅里来取。快捷酒店没有查到这个人，那么9楼以上是居民住户，住户当中有没有这个人呢？我们
派过来，我来登记一下你这边暂住的。要那个身份证来。对，你这里几个人住？一个。就你一个人住？对。你是暂住在这儿租的房子？住几个人？一个呗。是一个人。两个星期的排查，登记了80多户。警察在做进一步的筛查时，发现住在12206室的葛某有嫌疑。他使用了一个手机号码呢，中间四位是6262，而那个线索提供的这个号码呢是6362，仅相差一位。那么恰巧，通过对他家庭成员的调查之后呢，他的母亲就是叫梅某。手机号码只相差一位数，而葛某母亲的名字与收货人的名字也一致，是巧合可能性不大。为了证实自己的推测，警方来到了快递公司，经快递员确认，葛某就是经常邮寄快递的人，而且是以母亲梅某的名义邮寄的东西也均为美容产品。我们把这个姓葛的照片给这个快递员辨认，然后这个快递员认出来，这个就是梅某。就是寄的这个快递啊，它的数量比较大，光这个快递的费用一个月就要在10000多块。令警方感到不解的是，2015年7、8月份间，葛某每月的邮递费就有上万元，邮寄的快件非常多，而到了9月份，葛某突然不寄东西了，警方觉得这很蹊跷。那么我们考虑他有没有可能把这个仓库可能转到其他地方去。因为葛某是以母亲梅某的名义寄件，于是警方到了葛某的老家安徽池州进行调查，发现快递员每天定时到梅某的家里去收快递，而且快递量也非常大。经检查，梅某寄出的包裹中均是美容类的药品，其中最为常见的就是保妥适，俗称肉毒素。葛某母亲所寄的这些药品究竟是不是假药呢？警方把药品拿到了苏州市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进行鉴定，鉴定的结果出人意料。鉴定的结论是美容类的药品，并且是假药。于是2015年10月29日，太仓警方同时对太仓葛某的住处以及安徽池州他的老家进行搜查。而这些箱子就是从安徽池州老家中搜查出来的，总共装了15个大箱子。同时葛某的母亲也被带回了太仓。这十几箱里面仅仅是药品，也不包括这些器械。而在葛某的住处，到处堆放着化妆品和药品。这都拆开过的，我自己用过的，我本身自己也整过，好吗？瘦脸的，我本身你也看，我也是很爱美的人嘛，就这么简单。那都是化妆品，我本身之前就做化妆品出身的嘛。在他的房间里面，大量的化妆品，床头柜上，这个冰箱里，台子上能看见的地方，基本上都是化妆品。那么他讲他是他喜欢比较喜欢化妆的。爱美的是这么一个男同志。在葛某的家中以及他的母亲住处，警方共查获了3000多件美容类药品。随后在药监部门的确认之下，共有40多种药品被鉴定为假药。邱教授，我们国家在法律方面对于假药是如何认定的呢？假药对于形式和实质上两种，一种就是说你没有批文啊，没有批号，就是药品呢还有食品它通常有一个许可证号，这个许可证号就意味着说是哪家工厂哪家公司来负责生产的，要取得这个号。如果没有这个批号，那这个药一定是假药。比如说境外进来的药是一定要经过药监局来进行监管的，就是要给他一个中国的认证的，要求必须有汉字来表示的。所以像这种完全是这个外文的东西，这个药品如果你是在国外的处方医生给你的，比如说你自己使用带到境内，那是没问题的。如果在商业渠道的，在这个市场上流通的，一定是有问题的。所以这假药就形式上来讲，这就是假药了。至于这个药真管不管用，那是另外的问题。但这个药可能在国外也许是合法的，但在国内一定是非法的，因为它有些药来讲呢，它还没有获得这个国内的这个认可。第二种呢，那就更专业的，比如说工厂呢偷工减料，贵重的成分没有添加是没用的，或者有的比如说什么过期了、失效了、被污染了，它就不是那个药的内容了。所以这两类，简单的讲，统称为假药。我手里拿的这个药，就是从葛某家里搜出来的药品，肉毒素。因为没有中国药监局的批文，也没有中文说明，所以呢被视为假药。那么葛某的这些药品到底是通过什么样的渠道取得的呢？
在葛某的手机微信里有上百个微信群，加在一起有几千人，而这些圈子里都是美容行业里的人。葛某说，他就是通过微信上的朋友圈来进行所谓的药品买卖行为的。大家会自己组建一个微信群，那有些人他会拉一些供应商进来，那些人就专门在韩国医院里面，或者在日本医院，还有在法国医院里面排队，他们排好队就把这些药买回来，然后再发了视频，今天我买了哪些药，你们看国内有没有人需要的，需要的就下单，然后大家就把钱汇给他，然后提供一个统一的一个收货地址，到了地址后，然后大家再瓜分这个药。据葛某说，他拿到的货都是从国外进口的，是由专人从国外买进，然后寄到国内，再由他们卖到国内需要的人手上的。而他们之间的交易都是通过微信支付、快递、邮寄的方式。大家都是在一个朋友圈里面，没有固定的上家和下家，每个人他都会有自己的进货渠道，也有自己的销货渠道。根据国家规定，从国外进口的药品都必须有国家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的批准文号，外包装上也必须有中国的文字，必须有中文的说明书，没有这些就是假药。这就意味着这个药是不是它所标称的药，它本身的成分是不是安全，都是无法确定的。我相信这个危险系数还是有的。毕竟我们接触到有的药品就是偷偷运进来的，但还有一种药品就是一些黑作坊，他们就是仿冒的一些高仿的这些药品。那这些药品如果真正的注射到人体里面，肯定的话肯定是有危害性。有些人朋友我这边要着急用，我可能就从国内的朋友圈里面人家也在卖，我就说那我就是你是我同行嘛，你帮我下几个单，然后他就下单，但是货也不一定是他的，他也许去找别人卖，所以找了很棘手，所以说这个环节出了问题。那毁容了怎么办？那这个东西没有办法把控啊，因为有些东西药品没有经过我的手，我也不知道他到底收这件事到底收到是什么药品。据了解，葛某每个月的快递费10000多块钱，而这些药品已经销往全国各地。至于经他手卖出了多少药品，葛某说他自己都记不清，而他卖出的药有没有给人造成伤害正在调查之中。抓获葛某之后，太仓市警方又一举将其他的几名涉案嫌疑人抓捕。安徽合肥的李某24岁，因卖给葛某10支保妥适也因此涉案。如果你那个时候告诉我，我这个东西在中国没有证，你国外有证我不管，你中国没有证是违法的话，你让我去卖我也没必要去卖。而这些人到案之后对自己所做事情的认识还是比较诚恳的。您现在进来了，盈利对你来说还有什么意义？你这人的一辈子都毁了，您觉得这个100万或者是1000万或者1亿对你来说有什么意义？你一个做微商的还进来了，你觉不觉得冤枉？开始我说我很冤枉的，后来想想不冤，我触犯了法律嘛，不冤的。美容院里美容针五花八门，但是受两家没来，注射人员却并非专业人士。像我们自己有培训，培训都有7天的班，但是其实都知道7天根本什么都学不透的。这是他们院长，对，就是我来做操作。整容市场暗藏玄机，微整形何以成了微整啊？微整形的灰色江湖，今日说法正在播出。这样的案件以前有发生过，我们的媒体也报道过，但是呢总是不能绝迹。之前记者在北京的几家美容院当中也看到他们有这样的项目，也在使用这种药，没有资质的人往人的脸上打针甚至动刀，想一想就非常可怕。在走访中，记者发现这些生活美容院所展开的美容项目可谓五花八门，有美白的，有溶脂的，塑形的等等，这些项目也都要用到各种各样的针剂，这些大大小小的针剂都是要通过皮下注射打进人的身体里的。它注入到皮下，让你鼻子立体感更强了，不用手术，所以没有什么恢复。瘦脸可以美白，那个是瘦脸加美白，不带瘦身。这个美白的加瘦脸，这个最少保10年，8到10年做这个。打玻尿酸是吗？直接打完了马上就出现了，是吗？这个要多长时间呀？10分钟。谁打？咱们是您打的？我打。是，就是咱们就是正规的医师。现在都是我们自己打。这边注册的话是那个什么，就是医生吗？是我操作。嗯，对，淡淡去皱，打肉毒素就可以了。那主要是都是我直接打。
2022年1月22日，卫生部颁布的医疗美容服务管理办法对医疗美容进行了严格的规定。医疗美容是用手术、药物、医疗器械以及其他具有创伤性或者侵入性的医学技术方法对人的容貌、人体各部位形态进行了修复与再塑。而要实施医疗美容项目，必须在相应的美容医疗机构或开设医疗美容科室的机构中进行。这也就是说，注射美容针剂是属于医疗美容项目的，生活美容院根本没有资格给人做医疗美容。因为好多到我们这地方来，就是因为在外边注射的这些东西出现一些不好的反应的时候过来处理，你问他注射什么他都不知道。所以要强调，为什么一定要到正规的医院和正规的机构来做这些注射呢？因为这些机构他进来的产品都是合格的，有保障的。要是在美容院那个或者是一些没有资质的机构去做这些东西，你首先它的进药的途径有问题，你就不知道它是什么样的产品，所以这种安全性要大打折扣的。不仅在北京，前不久记者在上海也做过一次暗访，也有美容院在做这个。我们从网上随意联系了一家美容院，并且按照他们说的地址找了过去。这家美容院位于上海外滩，算是一家比较有规模的美容院。我以为就是网上租房，哎，对，是吧？私人家就租一个小公寓那种。啊啊啊！对，像那种比较多，像我们这种也是比较少，很少人能把这个开成这么大。没有去过，肯定不放心的，对不对？是的，像那种小整医院那种，一大事了，你知道，你去找他也没有什么用的，所以你来看一下是最好的。我们家的环境还是挺好的，然后楼上都是诊室，然后今天打针的客户比较多，刚才有几个打太阳穴，水光都在上面。这是他们院长。对，就是我来做操作。记者提出想对太阳穴进行一个填充，但表示有所担忧。我想问一下，如果就是外掉失败了怎么办？一般来说不会的。我去医院还有做手术，做小手术还有失败的，对吧？我就想这个做之前还有签什么协议啊，什么东西？我们这边做之前是不签协议，就不像那种整齐医院，他签之前他会给你一个合约啊这些，我们这边是没有。但是我们这边就是，你如果打完以后有问题的话，你去医院里面查是针剂的问题，是我们针打进去，是药品是假的问题，你完全可以过来找我们的。通过微信，记者随后又联系了另一家可以做注射美容的。按照他说的地址，我们找了过去，却原来是在他的家里。接待我们的是一位年轻的女士。这边就是简单的操作，是进行一些注射。这位年轻女士向记者介绍，她是经过培训的，做这个很专业。我肯定是专业学过，不可能没有学过的。培训都有七天的班，但是其实都知道七天。根本什么都学不透的。据这位女士介绍，她在这个行当里已经算是老前辈了，因此还经常被邀请到外地去做。我五号去的那个地方是河南，然后一个小城市，他们那边的医生技术不是特别好，就而且药的话不是可能货源会有问题。而在上海的这两家中，都提到了他们的货是进口的。像我们是直接法国直邮的。我们这边只做进口，像有一些很多的玻尿酸的牌子啊，比如说像瑞兰这些，你们也听过啊，就是在玻尿酸中也算是比较好的。但是这种牌子就是在外面很容易买到假货，所以我们就不在国内进。不可否认，这里边有些药是真的，在国外也是正常销售的。但最为可怕的是，有人拿假冒伪劣的产品使用在人身上，由于市场监管不到位，真正使用到消费者身上的究竟是不是真药，那就难说了。而这个后果是消费者承担不起的。说实话，我觉得这个行业的诞生跟网络销售不严谨，就是监督不严谨，海关有一大部分问题。如果那些产品海关知道这些产品不能流入进来，他把你切除掉，那么中国市场也不会乱成这个样子。但他们从哪得知我们去卖这个产品呢？他们肯定会先找到一个给他们注射的所谓的医生，所谓的赤脚大仙，才会去想到再买东西。甚至他们可以从这些赤脚大仙手上就可以购买这样的产品，然后去私下去注射。
然后注射出了很多很多的问题，什么鼻子打栓塞了呀，打得不好看啊，除皱把眉毛打挑了，这都是一系列一系列的问题，这才是导致他们后期啊，包括打官司，包括进公安局。那么这样的案件以前也报道过很多，你看很多这个女士之前的形象还算可以，因为打了针了或者用了什么假药之后呢，马上这面目就没法看了啊。可是还是经常会有这样的案件发生啊，您分析一下原因是什么呢？但问题在于，如果其他的广大的消费者他没有这种可靠来源的时候，这个时候只是相信了微商啊，相信了这什么这个网店呢、啊，往往没有政府的监管在里头。那国外那一头呢，假药也很容易产生。这样的用到消费者身上就有可能，你可能那个牌子还是这个牌子，你看着在国外也有这个牌子，也有这个药号，但在国内进来的时候可能已经成了假药了。因为这运输过程中还有这个像很多药品需要专门的储存呢、啊，专门的这个运输的条件，这个条件都不有的时候，不具备的时候，它也真的药也能成为假药。第二个就是说，因为有些微创的这种就是所谓的微整形的药呢，个人自助或者朋友之间他就能够做，而在这一块呢，政府有一定的责任，可能监管还是不够。但是更重要的来讲，消费者自己，因为这个东西给打吃啊，都是消费者自己通过这个渠道来做，通过这个灰色的渠道，政府往往很难监管得到。那么回到本案，犯罪嫌疑人葛某将会涉嫌什么样的罪名呢？那这来讲呢，因为他这个药是没有批号的，也没有经过政府许可进来的，问题是不是真药假药，这些风险都很大的，所以这种药叫假药。但是我们法律来讲呢，它是一个销售假药的行为，同时也符合一个销售伪劣产品的行为。那这个行为来说，销售假药就比较重，那通常来讲你要销售假药的什么情节没有，就是一个销售假药行为，那他就处三年以下有一种拘役啊，并且罚金。如果你要很多人比如造成轻伤啊，或者有的人造成严重的残疾，这样的后果出现了，或者有销量真的非常大的时候，那可能是要处比较重的刑罚，通常在三年以上十年以下并且并入罚金。极个别的案件如果出现死亡这种极其严重的后果，那判十年以上的有期徒刑、无期徒刑。目前葛某以涉嫌销售假药罪被太仓公安局刑事拘留，而他的母亲作为同伙因癌症被取保候审。你错了就是错了，没有什么原因可讲，结果是最重要的。药品安全事关每个人的身体健康，所以说不可掉以轻心。说到另一个层面，那么爱美之心人皆有之，如果您想让自己变得更美，如果您想让容貌做一些改变的话呢，一定要去正规的医院实施这样的手术，来保障自己的身心安全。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今日说法，也感谢曲新哲教授参与我们的讨论。欢迎大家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第一套节目综合频道接下来为您播出的其他内容，再见。